你撑住、啊，我们马上就到了。啊，我没事、啊，没事。我除了心痛，头晕、浑身发抖之外，什么事儿都没有。你从昨天开始就不舒服，为什么不早说啊？为什么要硬撑着呢？他影响你工作。人还是比工作重要吗？我下次会跟你说的。钥匙呢？ 时间差不多了，拿出来给我看看。啊！四十二度，这得赶紧去医院了吧？啊，运功过度了。哦、啊，啊，可能是刚刚没有夹好，我再试一下。怎么会烧的这么严重啊？咱们要不还是想个办法去一趟医院？好了。 你再看看，三十七度，这体温计，体温计不会是坏了吧？我没事，不用去医院。好像真的没烧，可能只是着凉了。倒一碗粥，你把它喝掉，然后今天晚上好好睡一觉，明天就好了。嗯，我还有点工作，我就得先走了。啊？拿着呀。 我走了，你好好喝、嗯、啊。哦哦哦哦哦！哇，等一下，没烫着吧？手没烫伤吧？我没事儿，就是有点儿头晕，手没力气。你这么不小心啊？啊没事儿。 我自己来吧，我再重新给你倒一碗。好啊，我喂你喝吧。 好了，那你快睡吧。你要这么快又要走了？我真的还有工作，早点睡啊哦。哦。流鼻血了。哦。哎。小弟，小弟。

嗯，你能不能等我睡着了再走啊？好，快点躺下睡吧、嗯。